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明德，是时候来收拾妖魔鬼怪了。之前我在社群就公告过，找时间就要来给各位欢乐一下。神机写舞者，该游戏在中国的去年年底左右上架，开发商是决明科技，但这间可能只是用来拿版号用的空壳，在中国是由西奇网络营运。看到这个网站就知道这个游戏大概是什么样子了。而本次台湾代理是一亨，也是本频道的老主顾了。至于它是什么水准，我就笑而不答了。而关于代理商的相关科普，在之前已经有讲过了，感兴趣的可以之后去点右上角的影片。那本次的实际营运商是由 eSkyFun 的天游网络负责，像去年的蚁族骑兵，再到后来的十之约、魔镜物语等，还有几款我之前没有介绍过游戏。不过光看这个名字跟图案，应该就知道实际上有多好玩了。而通常与一亨关联的游戏，原则上热度都不会太持久，也离不开打造一拖大变的九大原则：艺人网红、广告流量、虚假宣传、预约送礼、攻读水军、滚服养蛊、关托片刻、自动放置、换皮重生。但台湾实际上并没有这么多人口与基数，让他们玩无限滚服那套，所以都只能靠第一波长线的预约钓大鱼。等用户增长停止后，就开始无限的合服，是不是觉得很熟悉啊？而出海绕境也是常规操作了，尤其对 MAO 异常热衷的泡菜国也是必拿下的，那可是个量大管饱的韭菜园啊。而且因为文字阅读的门槛，多数韩国人也无法理解背后这层算计，所以现在不论是399、三七互娱、SP Gain， 都是靠这套在韩国无往不利，大杀四方。而本次作品，我本来以为它不是什么热门作，不过后来查了后才发现，它确实曾经出现在1月的韩国营收榜前20，然后就下去了，非常符合我对这类买量游戏的想象。不过当时我并没有把它跟这次游戏联想在一起，因为代理商很陌生，虽然一看就知道是中国生产的游戏，然后虽然没有直接证据吧，不过韩国这间代理跟天游网络他们的网站又是一个高度的重合啊，两者之间或许存在什么量子纠缠吧。那按照惯例，介绍前我们要先对个答案。根据台版 Google 商店的预览图，这张战士的职业图以及捏脸界面看上去都是一样的，那 99% 应该是没有任何悬念的。那我们就正式开始介绍。不得不说啊，中国这些做换皮的厂商真的很受过去韩国奇迹系列的影响，都非常喜欢这种跳出来的职业展示风格，还有这个常常在换皮广告出现的火枪萝莉。再来，我们进入到这个捏脸系统，是不是有种似曾相似的感觉啊？那因为厂商这次是主打西方奇幻风格，所以在渲染风格也有特别调整过，但确实这种类型是很讨喜的，而且有不少玩家都很喜欢这种有捏脸的游戏。那我们就进到游戏，这时候就是让我打影片文案的好时机了。依旧是熟悉的对话，自动的寻路，如果你停下的话，它还会强制帮你自动。游戏完全就比照过去我开箱过的任何一款换皮 MAO， 毫无变化，也毫无新意。CG 动画屌炸天，游戏内容如答辩。厂商现在也很聪明啊，把一些好看的大翅膀装在 NPC 的身上展示，就像那些百货精品店的橱窗展示一样。如果你想要的话，就必须去氪金取得。不过真的有这个钱的话，给自己或者老婆氪金应该是更值得的。然后现在厂商都会宣称送什么几亿钻啊，但很多都是所谓的绑钻，都会大幅度的限制它的功用，实际上根本没有什么卵用。那如果你真想问我，请问一下这类游戏的玩法呢？问就是氪金，用力的氪，没钱贷款，有钱说哈。把全部能看到的弹出来的手充、礼包、月卡买好买满，战力 PPU 上涨 ，PVP 无人能敌啊！这样不论你我、观众、厂商，都各自获得了笑容与喜悦，一个只有你受伤的美好世界就此诞生。最后，我们再来把去年那款《十之约》稍微对比一下，捏脸界面就是直接沿用。除了渲染风格不同以外，素材都是一样的，从瞳孔的反光就能看出来。而且像这个角色，他连站姿都是一样的。如同之前我提到过的，换皮之所以是换皮，很多都是基于现成模组去重新拼装的。你真的要他们花个几年认真去打磨一款游戏，那是不可能的，因为他们大部分的成本都拿去买广告充量了，实际上并不会留给开发太多的钱。想办法用最少资源赚最多的钱，才是他们一直考虑的重点。那你觉得不可能？绝对不可能！这个游戏不一样。来，这是之前开发《十之约》的厂商在中国官网自己发的公告，非常的开心，他自己开发游戏能登顶啊！所以这款不过就是《十之约》2.0，未来也还会有更多的 3.0、4.0、5.0 入驻你的 iPhone 15、16、17。结论：人间自是有钱吃，仇恨只为得喜悦，此生愿为换皮醉，刷卡氪金终不悔。不可否认，每种游戏产品都会有它的受众，也是为了迎合不同的消费群。因为不论换皮与否，多少还是会有些亮点。只要内容跟品质到位，该给称赞我是不会少给的。而只想靠虚假、图文不符的广告拉高期待，推出垃圾收割智商，那很抱歉，就是纯纯的欠喷。而依照这间公司的习性，到时候狂打广告也是肯定的。各位就抓稳手机，接受轰炸吧。
其实这游戏就是我之前提到厂商寄来询问合作的那款，但从名字跟提案的说明看上去就很不妙，也完全没有提供任何的商品图或者以上价可参考的产品，然后明明是中国作品，却硬要用什么韩系大作来包装，就非常商业，也是很常见的业配手段了。于是我自己去 Google 找一轮以后，发现它各方面并不符合频道的调性，所以我后来也没有回复它了。当然也不是说我这个人多有 guts 啊，或者什么超然于世外，视金钱于粪土，我也不是什么多高尚的人啊。不过就只是个人有些微不足道的原则罢了。至少那些会固定来看频道的观众，应该也不是想看这么正面的游戏评测吧，更多是想要了解游戏的本身，并且寻找真正想要玩的游戏吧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冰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